7级大风，气温暴跌8摄氏度。马鞍山气象台发布寒潮蓝色预警。马鞍山市气象台12月30日7时40分发布寒潮蓝色预警信号。昨天夜里到今天上午，我市出现大范围大雾天气，一市3县21个站点最低能见度低于200米，其中马鞍山市区站点能见度仅为60米。根据最新气象资料分析，今明2天受强冷空气影响，我市平均气温将下降8摄氏度左右，同平均风力增大至4级，阵风7至8级。冷空气过后，31日一日早最低气温零下3摄氏度左右，请注意防寒保暖。1日起我市多阴雨天气，平均气温逐渐回升。5天行车攻略，快学起来！